进来吧。哎，别动。你真住这儿啊？啊，搬过来很久了。哎，别动。又怎么了？不能开，个人隐私。咦？咦什么？电脑里没响那种东西。嗯？外面都是薄荷，你干嘛还单独种一盆啊？哦，这个是从外面掐了一株移过来的。没想到它很快就扎了根，然后一直养在这儿了。我记得曾经跟你说过，薄荷的生命力顽强，能驱蚊，叶子还能泡水喝。养了它之后，整个房间都是清新的。我每次一看到薄荷，都会想到它的花语。希望与你再次重逢。我跳舞都跳累了，我让你准备冰水呢。夏天承载不了那么多向往，空白画布却能够记录一切难忘。一笔笔一画画勾勒出盛夏，一天天一年年等爱情萌芽。你说最爱我用柠檬加薄荷泡的茶，一阵风一朵云海洋先晴朗，一个我一个你，你说话的名字叫薄荷之夏。iQIYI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